车祸。早上八点钟，开车横跨双黄线，直上永福桥，驾驶要从新北前往台北。他已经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突然，一辆小轿车就在眼前，吓得方向盘紧急往右打，才没迎头撞上。上班尖峰时刻，差点出车祸。横跨双黄线轿车其实没有错，因为当时是调拨车道使用时段，是对向误闯了。台南的话是没有调拨车道这个东西，没有看过的人来讲，他可能要去习惯原本应该是顺向的车流，会突然有对向车开过来。其实我一开始有误闯过一次，上去的时候看到对向来车，怎么会有对向来车？对，然后就赶快切旁边这样子。尽管地上写有调拨车道时段，在两端都设有打叉7到9点禁止通行标志，不在地人都曾误闯过，更何况外地人？网络热烈讨论，真的没听过。为了疏解上班车流，双北总共设置了29处调拨车道，光永福桥街边7点到9点前就有约1.5万辆机车及3000辆汽车通过，流量极大。因为它是重要桥梁嘛，就是希望说这样子可以增加西往东方向的一个车流的一个通行，会由双北的警察同仁去负责这一部分的一个车辆的一个行驶的一个管制。误闯调拨车道可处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疏解双北交通量。交通局绞尽脑汁，当地人已经习惯，但对外地人来说，就像陷阱，上路得睁大眼睛。三新闻徐兆亮。